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温迪，好久不见啊！如果大家有 follow 我的频道、看我的影片的话，就会知道我消失了一段时间，没有错。我离开 YouTube 大概有8个月的时间。说实话，就是前阵子呢，我感到非常的迷茫，对于我的人生，对于我的未来，还有对于我模特这个行业、这个职涯，感到困惑跟迷茫，所以我决定按下暂停键。你是不是也常常感觉到对未来迷茫，不知道未来要做什么？如果我刚刚说的有戳中你们的点的话，请继续看下去，因为我会分享2个人生一定要知道的2个体悟。这2个体悟呢，帮助我走出了迷茫，让我不再感到焦虑困惑，并找到了真正的快乐。时间倒转8个月，我开始感到模特儿的工作量不如以往，然后就开始焦虑未来到底模特儿还能做多久？除了模特儿，我还能做什么？当初我先利用注意力转移的方式，让我不要想太多，所以这段时间我持续做瑜伽、攀岩，还甚至去了中国的景德镇，来了1个月的时间来学习陶艺。每天早起捏陶，那段时间的生活啊，真的很简单又很快乐。也是在那段时间，透过陶艺拉坯，让我重新找回对生活的热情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学会了专注于当下。没错，专注于当下。那时候我发现了一个很重要、很重要的人生体悟，就是未来根本是个幻影。没错，我再说一次，未来根本就是个幻影。这就是第一个你必须知道的人生课题。未来是个幻影，它根本就是不存在的，它是一个概念而已，它根本就是一个幌子。所以呢，真正重要的就是享受当下，享受我们现在正在做的事情。有句话我超有感触的，就是未来是一个概念，它并不存在，没有所谓的明天，也永远不会有，因为时间永远都是现在。by Alan Watts， 这个领悟真的彻底改变我对人生的看法。因为只有真正那些就是有体悟到、感受到，并且去做、真正去做这件事的人，才能真正的去领悟跟体会，跟从中去受益到这个活在当下的乐趣、快乐跟简单。那些人真正去做，你不是只是知道，你要去做，才能去摆脱你对这个世界的一个束缚。这些概念我们都懂，每个人都知道说要活在当下，活在当下。但你知道归知道，但你有没有真的去做？你有没有真的去体会它？去真正的从中感受到没有时间这个束缚，你是真的活在当下，你自己跟做这件事情上面这样子。你们可以自己去想想看，有没有曾经那段时间，你可能做一件你很喜欢的事，比如说你看一本书，看一看，你就会发现哇，3个小时时间就这样过去了。这就是你活在当下的一个证据跟证明，就是到了一个心流的状态。你可以这支影片暂停一下，然后想一下有没有曾经有这些感触、感觉跟体悟。如果有的话，那就代表你就是活在当下的一个例子。那你说，可能没有感受到所谓的心流的状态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可以从现在，从此刻开始做得到。比如说，现在你现在正在看我的这支影片，那你就专心的来看这支影片，跟我一起相处，听我说的分享，听我讲的话，看我的画面，这样子，看我这个脸孔。OK，Anyway，所以从现在开始呢，从生活上一些简单的事情开始，比如说你从早上起床。你准备早餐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开始做准备早餐、吃早餐、喝咖啡的时候呢，就是享受专注于当下，不要用手机，不要边用手机边来冲泡咖啡，不要边用手机边吃早餐。还有在吃东西的时候也非常重要，你吃的每一口，你去咀嚼它，去感受那个味道，然后去感受食物的那个触感、触觉，甚至你可以就坐在一张椅子上，仰望着天空。发呆，就什么事都不用做，就是发呆，享受那个云在天空中飘动的画面，感受那个蓝，跟今天这个蓝跟昨天那个蓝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去感受，去观察，这样。讲到看着天空这件事情，我想到一部电影，非常非常非常推荐给大家看。这部电影呢，是我去年看的，这部叫做Perfect Days， 我的完美日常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？如果没看过的你们，请记得有空去看一下这支影片。这支影片就是完美的诠释了活在当下这件事情上。
这个主角呢，他就是把每一天过得非常的怎么讲，非常的美丽，用他的方式去过每一天。那其中也有很多画面呢，就是拍摄到他仰望着天空，然后呢带着一抹微笑。就是因为刚刚说到天空，我就突然想到这个画面，这个画面就突然跑到我的脑子里，所以呢来分享给大家。那就不剧透了，有空就去看。另外呢，再以瑜伽这个来做例子，因为我自己有在做瑜伽，所以有在做瑜伽的你们就会知道，你做瑜伽一定要身心合一，你一定要把你的注意力专注于当下，一定要结合你的呼吸、你的心灵，不光光只是体式。瑜伽很多人都认为只是一个伸展、一个体式的一个运动这样子，但我觉得瑜伽在这近几年在练习的过程中，我发现更是一个心灵内心的培养。透过体式外在的，慢慢的渗透到你内在的一个修养跟训练。所以啊，你在做每个体式的时候，你必须去感受它，你去感觉它，然后再从中适时的去调整动作，然后来慢慢的把你的动作做到好。我可以说，我瑜伽的体式虽然没有做到你知道非常的凹动作的动作，但是我可以说，我每次在做瑜伽呢，都有达到专注力在当下的一个力量，专注在我自己的身体上。但是呢，我并不是每次都能这么专注。当我有感觉到不专注的时候，我心可能被某件事情怎么讲给蒙罩了。这时候呢，我可能怎么做瑜伽我都没办法很好专注，我就会发现我的体式就是做的不是很好，就可能会晃。这时候因为你内在没有在这里，就会反馈到外在，你的体式上就会做的没那么好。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蛮妙的，你可以透过每天做瑜伽，每天不一样的改变变化，你就会发现，当你在专注于当下，你的体式就会呈现出来做得好。但你没有在专注于当下的时候呢，体式怎么做就是做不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说工作的部分，专注心、专注力要怎么培养呢？因为刚刚都是说一些比较是偏兴趣的方式生活，那这些呢是你可以比较有兴趣的。比较好，我觉得是可以比较好从去着手来专注于当下。但是如果说提到工作的部分怎么办？工作可能常常感到压力，或者是说你没那么喜欢这个工作，但是你要把它给做好，那专注力要怎么培养呢？这些呢，我也常常在思考跟感受。虽然模特是我很喜欢的一件工作，我也常常会因为我的工作量不稳定而感到焦虑。所以我相信很多人也有同感，就是不管是在工作上的新人、老鸟啊，面对工作一定都会有各种各样的焦虑。每天一开始工作，或是一打开电脑就面对无数个邮件，或者是面对老板的一些口令、指令、工作功课跟任务，可能担心业绩、担心报告、担心被老板找茬等等，焦虑真的是无处不在。那不同的人、不同的行业，焦虑的点会不一样。但我接下来要说的呢，是适用在每个人的人生。准备好了吗？这就是我们无法控制机会的来临，但是我们可以控制我们是否准备好了。有 get 到吗？很好，最近就是接触了斯多葛哲学，他们就提到可控不可控的这件事情上，对我很有启发。举例来说呢，像我在面试模特工作的时候，有没有被选上这件事情呢？这件事情永远是在客户的掌控权之中，这是我无法控制的。你可以纠结，为什么他们不选我？为什么是选他？我明明就长得比他好看，我明明就比他优秀，但为什么是选他不是选我呢？你可以永远纠结在这些点上，你再怎么的思考，再怎么的乱想，再怎么纠结，就是改变不了结果。所以这些呢，就是不可控的因素跟事实。与其花时间在那些不可控的事情上，不如把精力放在自己的身上，在能改变跟提升自己能力的事情上。我们可以控制自己的专业能力，我们可以提升我们的工作态度，改善我们的人际关系等等的，这样子让自己随时保持一个最佳的状态。这样当机会来临，你就可以抓住这个机会。另外，斯多葛哲学里面也有说到一句话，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受用，想分享给大家，就是痛苦不在于事情的本身，而在于我们对它的看法。所以不在于事情本身这件事，在于我们对它的看法跟想法。就像刚刚说的，我试镜没有上，试镜没有上这件事情并不痛苦，在于我对于这件事情上的看法想法，我是不是一直纠结为什么没有上，为什么我没有上，为什么是选他，为什么是选他，这种反而让你很痛苦。所以我应该就是学会接受它，放下它，去接受那些无法控制的事情上，把注意力转而在于我能控制的事情上来，比如说调整我的体态啊，
练习我的台步啊，练习我拍照的姿势，保养好我的皮肤啊，这些都是在于我可以控制的事情上。所以，与其浪费精力在那些不可控的事情上，想想我能控制的有哪些。这边呢，可以按下暂停键，来好好的思考一下，哪些是我可以控制，哪些是我不能控制。问问自己，我能控制的有哪些事情呢？来帮助我在工作上的提升，在让自己生活上呢更专注于每一刻，更把生活过得是你想要的样子。好，接下来同时呢，我想来预告一下下一集，我想来分享，我如何从在台湾的 local 的模特到国际上的伸展舞台上走秀工作的一个转变跟契机。不免俗，来到最后就是请大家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分享，并且追踪来持续 follow 我后面的一些人生的 journey。那也欢迎你们来留言告诉我这2个人生课题呢，对你有没有一些什么影响，或者是说我今天讲到的一些话语有没有对你有当头棒喝的感觉？任何的一些想法都欢迎记录，因为我觉得把你听到的、看到的、读到的东西，把它记录下来之后呢，我觉得是你学习到一个输出，是让你脑部内部一个内化的一个过程，然后我就可以帮助你更清晰的理解一些事情。最后谢谢你们把这支影片看到最后，你们的支持呢，都是我继续分享的动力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顺便分享一下，这个是我最近做的一个花器，可爱吧？超爱的。